京城皆知，我朝阳郡主像个尾巴一样追在顾明轩身后。我藏起真性情，学着笑不露齿，行不动群，只为换他一句端庄。可当四公主在宫宴上撕毁我王父一画时，那个我仰望了多年的人却只冷眼旁观，甚至对我蹙眉呵斥。朝阳，别任性，道歉。那一刻，我指尖冰凉，心口那点执念终于彻底熄灭。我具了太后御赐的婚旨，独自走出宫门。忽听一声熟悉的轻佻笑语，抬头只见以捉弄我为乐的死对头竟高踞院墙之上戏谑道：朝阳，你看小爷我怎么样？朝阳，莫要任性，向大家道歉。顾明轩清冷的声音像一盆冰水浇在我燃烧的怒火上。他站在几步外，玉冠束发，身姿挺拔如竹，只是那紧锁的眉头和眼底浓重的失望像针一样秘密扎进我心里。若是从前，他一个眼神，一句吩咐，我定会收敛所有棱角，乖乖顺从。但今日不行，绝不行。在这场花宴上，四公主萧玉瑶竟将我视若性命的北疆木马屠盗来，当众展示嘲弄。快瞧瞧，咱们朝阳郡主珍藏的墨宝！四公主毫不掩饰自己的恶意和嘲讽。这画工，这意境，果然武威将军的手笔粗犷得很呢。挂在你屋里，岂不是暴殄天物？不如让大家鉴赏鉴赏，武威将军除了打仗还会什么？哄笑声刺耳，贵女们纷纷附和，字字诛心。也难怪，郡主自小长在边关吗？就是字都认不全，还收藏什么字画，整天追着顾公子跑，也不看看自己什么样子。顾公子会喜欢这种不通文墨的野丫头，不知羞耻。四公主是圣上嫡女，金枝玉叶，可她一直视我为眼中钉，认定我抢走了她的宠爱。10岁那年，我的父亲武威将军战死沙场，我娘名义长公主情深不寿，追随父亲而去。我作为名义长公主的遗孤被接来京城，太后和皇上格外怜惜，对四公主的种种刁难，往日我能忍则忍，但今日她践踏的是我父亲的尊严。四公主得意地笑着，将画高高举起。那画上驰骋的骏马，辽阔的草原，是我再也回不去的家，也是父亲留给我最后的念想。还给我！我扑了过去，四公主嬉笑躲闪，旁边的贵女们一拥而上，假意劝阻，实则推搡拉扯。混乱中，几人滚作一团。薄薄的宣纸在我眼前被撕碎，被无数绣鞋踩在地上。脑中那根名为理智的弦彻底崩断，我疯了一样冲上去，和四公主他们扭打在一起。就在这时，顾明轩来了。他不问缘由，不问是非，他只看到了我衣衫凌乱，状若疯妇。他只看到了四公主和其他贵女们的狼狈。于是他做出了判决：朝阳，莫要任性，向大家道歉。声音冰冷，带着不容置疑的命令。我的心也瞬间冰凉。6年了，初到京城，四公主带头嘲笑我是野丫头时，是顾明轩温润如玉的解围。稚子何辜？朝阳郡主率真可爱，何必苛责？那句率真可爱像暖阳融化了我的惶恐。顾明轩是首辅嫡孙，才冠京城。我追在他身后，敛尽边关儿女的烈性，学着笑不露齿，行不动群，逼着自己去学那些繁复的规矩，晦涩的诗书，只盼他能多看我一眼，盼他能再说一句好。可换来的是什么？是他蹙眉的不成体统，是他规劝的玩物丧志，是他叹息的若能再娴静些就好了。而此刻，我父亲的尊严被他们踩在脚下碾碎，他却要我向这群罪魁祸首道歉。我心口的那点执念终于彻底熄灭。顾明轩，你让我道歉？我声音不大，却异常清晰。我为何要道歉？错的是他们，如我亡父遗物在先，毁我画作在先，该道歉的是他们。目光扫过他清冷的脸，最终落在腰间的羊脂白玉佩上。这块玉佩只因去年生辰时，他淡淡赞了句温润端方，衬你，我便日日戴着。现在想来，何其可笑，何其讽刺。猛地用力一掷，啪擦，玉佩狠狠砸在他脚边的青石板上，碎裂声清脆刺耳，整个花园陷入死寂，连刚刚装模作样嘤嘤哭泣的贵女们也停止了动作。我盯着顾明轩瞬间苍白的脸，一字一句：顾明轩，从今往后，我沈朝阳是骄纵是任性，是好是坏，都与你顾明轩再无半分干系。话音未落，我已决然转身，连同身后那声仓皇的朝阳彻底抛下。春日宴的风波耗尽心力，我闭门养病。10日后，钟氏被太后召进了慈宁宫，暖阁熏香氤氲，太后心疼地搂着我：哀家的朝阳受委屈了，四丫头，哀家已狠狠责罚，莫怕，皇祖母和你皇帝舅舅为你做主。太后顿了顿，试探道：哀家想着你也大了，该指门好亲事，你不是一直心仪顾家呢？不要！我猛地抬头，斩钉截铁：皇祖母，我不嫁他。太后微怔，
随即了然叹息。好，不嫁。顾家小子有眼无珠，咱们不稀罕。皇祖母给你指个更好的。太后眼中闪过一丝促狭。你看镇北侯世子谢恒如何？那孩子可是……谢恒，这名字如五雷轰顶，瞬间驱走了我所有的病气与一览。那个混世魔王，嫁他哇！外祖母，您不如直接把我扔太液池。我抓着太后的衣袖急摇，他就是我的煞星，见他就倒霉。我宁可青灯古佛也不嫁他。哦，是吗？哀家倒瞧着，那小子有趣得很。虎父无犬子，将门虎气，就该如此。母后说的是。皇帝舅舅不知何时踱步进来，接口道：谢恒那小子是跳脱了些，但本事不小。前番在北境单骑破敌营，生擒敌酋，军功赫赫。此次回京述职，正观他倒是沉稳内敛了许多，堪当大任。沉稳、内敛、谢恒，我几乎怀疑自己的耳朵。这两个词和那个无法无天的混世魔王有半文钱关系吗？被顾明轩伤透的心还未结痂，又被谢恒这噩梦般的名字搅得心神不宁。回到郡主府，我只觉疲惫不堪，吩咐嬷嬷熬碗安神汤来，我怕夜里演着。侍女捧来黑漆漆的药汁，苦涩气味弥漫。我正蹙眉犹豫，小土豆喝什么呢？这么苦兮兮的。一个慵懒带笑的声音从头顶响起，我心头猛地一跳，豁然抬头，只见丈余高的青砖院墙上，不知何时竟悠然坐着一人。他一条长腿随意曲起踏在墙头，另一条则悬空轻晃，姿态说不出的慵懒不羁。夕阳融金为他周身镀上一层耀眼的轮廓，一身墨蓝色窄袖劲装，衬得宽肩窄腰，身形挺拔。墨发束冠，几缕碎发垂落额前，那张脸剑眉斜飞入鬓，眼眸极其明亮，鼻梁高挺如峰，嘴角似笑非笑。不是那个煞星谢恒，又是谁？朝阳郡主，这是闭门思过呢。他嘴角那抹笑愈发欠揍，我瞬间黑了脸，扭过头去。滚！他低笑一声，也不见如何动作，身形已如药鹰般轻盈落下，稳稳立在我身侧的石凳旁。继而他大喇喇地坐下，长腿一伸，姿态闲适。谢恒轻身凑近了些，星眸微眯。瞧瞧这小脸白的，顾明轩那个假正经就值得你伤心成这样。假正经三个字，他刻意放慢，咬得清晰又满是嘲弄。看着那张俊美的脸在面前放大，我猛地站起，只想逃离这瘟神。滚开，谢恒！哟，脾气见长啊。他非但不恼，反而低笑，也跟着起身。滚开，那可不行。他语气无赖。听说你病了，我这青梅竹马不得好好照顾照顾。照顾？他的照顾从小到大哪一次不是把我照顾得鸡飞狗跳？我气急反笑，转身冷冷道：这世子，我身体不适，要休息了，你请自便。身后忽然静了，良久才听到谢恒的声音：好，你好好休息。脚步声响起，是离开的方向。我改日再来看你。最后一句随风飘来，竟隐隐透着一丝涩然。3日后，为庆贺北境大捷，皇帝特命于麟德殿设下宫宴，满座皆是公卿贵胄。谢恒无疑是这场盛宴最耀目的星辰。他身着玄色织金云纹世子长服，玉带束腰，更衬得宽肩窄腰，身姿挺拔。谢恒从小就长袖善舞，应付这种场合游刃有余。此刻他从容周旋于王公重臣之间，接受各方的祝贺。席间，高门贵女粉面含春，或直扇半眼，或低声私语，眼波流转间尽是钦羡与遐思。酒过3巡，气氛正酣。皇帝龙颜大悦，捋须笑问：恒儿，此意扬我国威，朕心甚慰。你想要什么赏赐，但说无妨。谢恒行至御前，深深一揖：陛下隆恩，臣愧不敢当。臣戍守北疆，见惯风沙苦寒，此番回京，得见帝都繁华远胜往昔，盛世昌隆，实乃陛下鸿福。臣心潮澎湃，唯愿此景长存。一番话既颂盛名，又显赤诚，引得满堂赞许。他话音一落，目光状似无意地扫过我的方向，我的心猛地一跳，一股不祥的预感油然而生。果然，谢恒接着道：只是臣离京日久，京中风物日新月异，旧时亦多疏远。若论孰璀精华，性情相投。他微微一顿，唇边笑意加深。朝阳郡主出身北境，与臣有同乡之意，且郡主为人爽朗热忱，臣斗胆恳请陛下允准，由郡主拨冗，引臣领略这京华新貌，也好让臣更快融入其中。他略低下头，做腼腆害羞状。臣脸皮薄，与旁人不甚相熟，恐有失礼之处，实在有些害羞。噗！我一口清酒差点呛在喉中，忙用帕子掩住。满殿的目光唰地聚焦而来，探究、羡慕、嫉妒、看好戏，
应有尽有。我强忍着翻白眼的冲动，心中咆哮：谢恒，害羞！你小时候揪我辫子，往我书袋塞活蛇的混账事，桩桩件件我都刻骨铭心。你的脸皮能跑马，装什么纯情小白兔？皇帝显然也被这害羞二字震了一下，随即抚掌大笑：哈哈哈，好，此乃小事。皇帝看向我，吩咐道：张扬，你近日无事，便替朕好好招待恒儿，带他四处看看。太后一含笑颔首，朝阳性子活泼，最合适不过。众目睽睽，圣意已决。我压下心头万马奔腾，起身扶礼：臣女遵旨。谢恒遥遥望来，星眸中满是得逞的笑意，还冲我飞快地眨了眨眼。我只觉手心发痒，很想把面前的琉璃盏扣在他那张俊美的欠揍的脸上。殿内熏人的酒气、脂粉香，还有这从天而降的烫手差事，让我胸口发闷。趁着众人恭贺谢恒之际，我悄然离席，步入御花园。清冷空气抚一入肺，却听到身后传来刻薄讥诮：哟，这不是咱们尊贵的朝阳郡主吗？前脚才被顾家儿郎弃如敝履，后脚就攀上炙手可热的镇北侯世子了。这趋炎附势的本事，本宫真是自愧不如啊！又是萧玉瑶，阴魂不散。我缓缓转身，压下心头烦躁。公主慎言，臣女不过是奉陛下旨意行事，倒是殿下宴席正酣，不去陪伴皇后娘娘奉驾，却专程来此寻臣女会气，这份执着当真令人叹服。你……萧玉瑶被我噎住，脸色涨红，她最恨我这种软钉子。沈朝阳，你少得意忘形！你以为谢恒真看得上你这粗鄙无闻的野丫头？他不过是一时兴起，图个新鲜。你这种克死爹娘的……四公主殿下。谢恒不知何时出现在此地，他姿态优雅地对萧玉瑶行了一礼，唇边笑意明显。久闻殿下温婉贤淑，端方之礼，乃京中闺秀之归须。臣在北疆一心向往之，然今日亲见。他微微一顿，转而正色说道：方知传闻终究是传闻，殿下这般口出恶言，辱及为国捐躯的忠烈遗孤，言辞刻毒，毫无皇家气度，实在令人齿冷，更令臣大失所望。谢恒，你敢如此对本宫说话？萧玉瑶气得浑身发抖，指着谢恒的手指都在颤。臣不敢。谢恒语气恭谨，气势却迫人。只是身为臣子，见殿下言行有失，恐伤及皇家清誉，不得不冒死进言。殿下今之玉业，更当谨言慎行，否则若传到二位圣听耳中，只怕陛下与太后娘娘震怒，殿下也难逃责罚。萧玉瑶被噎得哑口无言，她狠狠剜了我一眼，又怨毒地瞪向谢恒，终究不敢再放肆，跺了跺脚，带着宫人狼狈而去。看着萧玉瑶的背影消失在花木深处，我和谢恒相视一笑，仿佛时光倒流，又回到了并肩作战的童年。世子殿下这张嘴，气死人的功夫，真是登峰造极。我忍不住揶揄。谢恒轻笑出声，低沉的声色格外惑人。彼此，郡主刚才那招4两拨千斤也深得精髓。笑意还挂在唇边，我却猝不及防看到一个熟悉身影，顾明轩。他不知已在那边的月洞门下站了多久，此刻定定地望着我们这边，目光沉沉，清俊脸庞在月光下显得格外苍白。春日宴上冰冷的判决声，他眼底的失望、碎裂的玉佩，所有刻意压下的狼狈和痛楚，瞬间如潮水般翻涌上来。我猛地收回视线，转身离开。宫宴该散了，走吧。谢恒似乎察觉到我的异样，顺着视线也看到顾明轩，眉头微蹙了下，随即大步跟了上来。走吧。第二天，天刚蒙蒙亮，窗外就传来一阵极其聒噪的叫骂。呆子，顾明轩，假正经，顾明轩，假正经。声音嘹亮，穿透力极强。我披衣起身，怒气冲冲地推开雕花木窗，只见窗棂上稳稳落着一只色彩斑斓的金刚鹦鹉。看见我，他更来劲了，扯着嗓子又叫：呆子，假正经！一股火气直冲天灵盖。不用想，也知道是谁干的好事。我抄起小几上的茶盏，正准备砸过去。嘿，手下留鸟！一道熟悉又欠揍的声音响起。谢恒懒洋洋地倚在院门口的月洞门边，他今日穿了身绛红的箭袖长服，显得神采飞扬，只是那笑容怎么看怎么欠扁。怎么样，阿昭？他扬了扬下巴。小爷特意给你寻的解闷灵药，是不是比顾明轩那块木头有趣多了？听听这嗓子多敞亮，保管骂得你神清气爽。谢恒，你立刻把他给我弄走，不然我让人炖了他。别呀！谢恒笑嘻嘻地走过来，金刚鹦鹉飞到他肩上，亲昵地蹭了蹭他的鬓角。他叫小魂球，多可爱，留着给你解闷，省得你整天对着镜子伤春悲秋。那双桃花眼里闪着促狭的光。骂顾明轩，他可是专业的，无师自通，深得我心。我被他噎得说不出话，狠狠瞪了他一眼，砰的一声关上了窗户。郡主殿下，时辰不早，该出门了。窗外传来谢恒放肆的大笑和鹦鹉学舌的哈哈哈。
真当自己是奉旨游玩了？还时辰不早，我慢吞吞的梳妆，故意磨蹭了半个时辰才出去。接下来的日子，谢恒简直像一块甩不掉的牛皮糖。什么名园雅集、古刹禅林、热闹市集、隐士小馆，只要是京城里有点意思的地方，他都能打着熟悉精华的旗号，不由分说就把我拖了去。最可气的是，他分明对此地了如指掌，哪家铺子的蜜饯最甜，哪个巷子的馄饨最鲜，甚至哪座假山后面藏着最肥的锦鲤，他都门儿清。他嘴巴更是闲不住，从南疆的奇花异草能扯到北狄的烈马，再跳到西域的宝石传说，天南海北信手拈来。毒舌功力更是与日俱增，逮着机会就要嘲笑我端着郡主的架子，包袱太重，不够痛快，每激得我跳脚反驳，与他斗嘴斗得不亦乐乎。可这混世魔王偏偏在某些时刻又流露出令人猝不及防的细致。一日，我们在京城有名的八珍楼用午膳，小二端上香气四溢的鱼羹，我看到汤面上浮着细碎的香菜末，微微蹙了下眉，还没等我开口，一双修长的手极其自然地伸了过来。谢恒一边用筷子将我碗里的香菜一点点挑进自己碗中，一边头也不抬地继续损我。多大个人了还挑食，香菜提鲜懂不懂？也就小爷我心善，不跟你计较，惯着你。他的动作行云流水，语气依旧是那副魂不吝的调调，可那专注挑拣的侧脸却莫名让我的心跳漏了一拍。碗里的鱼羹最终变得干干净净，入口温热鲜美。又一日深夜，我刚卸下钗环准备安寝，窗棂咔嗒一声轻响，一个熟悉的身影敏捷地翻了进来。嘘！谢恒的星眸在黑暗中熠熠生辉。走，带你去个好地方。不由分说，他拉着我从后窗溜了出去，七拐八绕避开巡夜的家丁。最后谢恒竟带我爬上京城最高的望星阁顶楼。夜风拂面，万家灯火如星子散落，远处宫阙的轮廓晦暗不明。看好了，你又想搞什么名堂？只见他从角落拖出一个巨大的孔明灯，又不知从哪掏出笔墨，在灯壁上挥毫泼墨。写罢，他掏出火折子，擦一声点燃了灯下的松枝块。暖黄跳跃的火光瞬间升腾起来，不仅照亮了孔明灯，也映亮了谢恒轮廓分明的侧脸，剑眉飞扬，鼻梁挺直，眼眸清亮。还有灯壁上那行狂放不羁的大字：沈朝阳天下第一号。谢恒，你简直俗不可耐，荒唐透顶。我指着那行字，脸颊瞬间滚烫，气得语无伦次。谢恒仰头望着自己的杰作，笑得肆意又张扬。俗，这叫真心实意，日月可见。瞧见没？整个京城今晚都得知道，沈朝阳天下第一号。巨大的孔明灯越升越高，带着那行炽热又混账的宣言，渐渐融入漫天星斗。看着笑得没心没肺的谢恒，我脸颊的热度仍在持续，却不再只是因为生气。七夕夜，长街两侧花灯如昼，谢恒硬是将我从府里请了出来，美其名曰奉旨体察民情，熟悉京华气象。街上人流如织，谢恒始终走在我外侧，不动声色地替我挡开拥挤的人群。路过一个琳琅满目的面具摊，谢恒脚步一顿，目光扫过，拿起一只赤色的小狐狸面具。那面具做得极其精巧，眼尾上挑，狡黠灵动。这个趁你……不等我反应，谢恒便已俯身凑近，他将面具的丝带绕过我的发髻，温热的指尖不经意擦过我的耳廓，带来一阵细微的战栗。瞧，他微微退开半步，歪着头打量，狡黠灵动，还有点装模作样的假正经，像不像？低低的笑声像羽毛搔过心间，面具下的脸颊瞬间滚烫，心口像被什么东西轻轻撞了一下。这悸动陌生又清晰，让我一时忘了反驳。朝阳，一个声音突兀响起，我的身体骤然僵硬，缓缓转身，几步开外，顾明轩一身月白长服，长身玉立，依旧是那副光风霁月的模样。只是此刻，他眉头紧锁，目光沉沉地落在我脸上，眼睛里竟翻涌着我从未见过的愠怒。谢恒侧身半步，将我挡在身后，随即慢条斯理地说道：这不是顾翰林吗？七夕佳节不在翰林院好守穷经，竟有雅兴来这烟火俗地里体察民情，还是说是来寻什么礼的？顾明轩仿佛没听见谢恒的嘲讽，目光仍旧直直地定在我脸上，一贯温和的劝诫：郡主，七夕灯会人潮杂乱，龙蛇混杂，你身份贵重，与世子同行，虽得陛下允准，然举止过于亲昵失度，恐惹非议，与礼不合，还望郡主。与礼不合，又是这四个字，这几个字瞬间引爆了我压抑许久的屈辱与愤怒。我猛地从谢恒身后跨出，冷冷打断他：顾明轩，我的言行举止自有陛下和太后娘娘教导，不劳顾公子费心。朝阳行事向来只问心无愧，不畏人言，至于是否合理，顾公子管好自己便是。说完，我不再看他瞬间苍白的脸，一把抓住谢恒的手腕，转身便走。我们走。顾明轩似乎还想上前，最终只是僵在原地，眼睁睁看着我们汇入人潮。
走出几步，我才惊觉自己还紧紧攥着谢恒的手腕，连忙松开，掌心仿佛还残留着他脉搏跳动的触感。怎么？谢恒悠悠地说道。又后悔了，心疼那根木头了。我没回答，只觉一股疲惫和烦闷涌上心头。就在这时，前方不远处爆发出震天的喝彩声。一座巍峨的灯楼下，人群围得水泄不通。花灯下，一位锦衣公子正意气风发地指点灯谜。这个简单，谜底是那声音，那身形，萧玉瑶。他竟敢女扮男装溜出宫来。几乎同时，他也看到了戴着狐狸面具的我，目光一碰，火花四溅。哼！他嗤笑一声，故意扬高声音：藏头露尾，不敢以真面目示人吗？莫不是做了什么亏心事？我一把摘下面具，露出真容，毫不示弱的回敬：彼此。公子这身装扮倒是别致得很。你……萧玉瑶被我噎住，眼中怒火更盛。他指向最高处的琉璃灯，挑衅道：敢不敢比一场？就猜这盏灯上的3道压轴谜，谁先全猜中彩头归谁。输了的人，他眼中闪过一丝恶毒，当众跪下学3声狗叫，如何？哗！人群沸腾，看热闹的呼声一浪高过一浪。比就比！新仇旧恨瞬间点燃，什么公主身份，什么后果，此刻都被抛到脑后。朝阳，谢恒想拦，我已拨开人群，冲到灯谜前。萧玉瑶显然有备而来，前面2道颇为刁钻的谜题，他竟对答如流，赢得阵阵喝彩。我亦不甘示弱，凭借往日囫囵吞枣的诗书文章，险险跟上。胜负只在最后一道压轴谜。巨大的红绸上墨字遒劲：东方始白聚天才，8斗拆开值万才。打一字。我屏息凝神，大脑飞速运转。东方始白聚天才，8斗值万才，曹植。才高8斗，8斗拆开值万才，是金吗？不对，8斗拆开。萧玉瑶紧蹙眉头，显然也被这谜题难住了。就在这时，咔嚓一声巨响，所有人骇然抬头，只见灯楼上方的观景台，一根粗壮木柱竟从中间断裂，数盏沉重鎏金花灯连同断裂的巨木本身，朝着正下方，也就是我和萧玉瑶所站的位置，轰然砸落。啊！人群瞬间炸开，疯狂推挤奔逃。电光石火间，一道身影快如鬼魅，躲开！谢恒用尽全力将我往旁边安全地带一推，我飞扑出去，重重摔在坚硬的地面上。与此同时，砰一声沉闷的巨响在我身后炸开，那根沉重的巨木不偏不倚，狠狠砸在了谢恒的后背上。他整个人被砸得向前踉跄，单膝重重跪地。下一瞬，一口嫣红的鲜血从口中喷溅而出。谢恒！我连滚带爬地扑过去。谢恒脸色惨白，额头冷汗涔涔，却对我扯出一个笑容：看小爷救美，摔吧！这回你也得负责，照顾我，不能赖账。话音未落，他头一歪，整个人彻底失去意识。谢恒，你醒醒！我紧紧抱着他，无法抑制自己的颤抖和恐惧。混乱中，有人惊呼道：四公子呢？现场太乱，没找到人。我心下一沉，皇帝舅舅和太后若知道四公主失踪，但现在顾不得了。谢恒被抬回镇北侯府时，后背的伤势触目惊心，衣衫与皮肉沾连，一片血肉模糊。太医署的院判亲自诊治，摇着头说：万幸世子筋骨强健，又避开了要害，否则此番元气大伤，虚的惊心，将养数月，半点马虎不得。我平退了旁人，独自坐在床边，烛火摇曳，这是我第一次如此近的端详他。谢恒褪去了平日里那副玩世不恭的样子，脸色苍白，唇色也淡得几乎透明。原来天不怕地不怕的混世魔王也会伤得如此严重，安静的让人心口发紧。夜里，谢恒的高热来得很凶猛，我一遍遍地更换冷帕子，附在他的额头、颈侧，试图压下那骇人的热度。突然，谢恒抬起一只滚烫的手，无意识地乱抓了几下，然后死死攥住了我的手腕，力道大得惊人。阿昭，别怕，抓住我，别掉下去！他反复呢喃着。我的心猛地一缩，不受控制地想起6年前京郊皇家猎苑，少年谢恒骑着一匹黑色烈马，意气风发地停在我面前。喂，沈朝阳，整天躲在宫里哭鼻子有什么劲？来，小爷教你骑马，让你也尝尝这追风逐日的痛快。不，我不要！我惊恐地后退。怕什么？有我在。他不由分说，俯身将我拉上马背，抱紧了，驾！烈马长嘶，如离弦的箭般冲了出去。风声在耳边呼啸，我死死闭着眼，心脏几乎要跳出喉咙。睁开眼，看前面多痛快！谢恒兴奋的声音响起。就在这时，不知哪里传来一声异响，下一瞬，我就被一股巨大的力量狠狠甩了出去。最后的画面是谢恒跳下马，朝我狂奔而来。那次坠马，我伤筋动骨，
在床上躺了整整1个月，噩梦连连。而那个张扬的少年，自此仿佛人间蒸发，再未出现在我面前。混乱的呓语还在继续。太医，快叫太医！我的错都是我的错。阿昭，你什么样都好，笑起来最好看，别学那些老石子规矩。顾明轩他懂个屁，假正经木头疙瘩，别赶我走。阿昭，这次我一定护好你。那些刻意尘封的童年记忆一一浮现在眼前。谢恒故意扯我辫子时，那亮得惊人的眼睛；我躲在假山后抹眼泪时，谢恒在不远处探头探脑。坠马后，谢恒嘶吼着太医，快叫太医！不知过了多久，谢恒的高热终于缓缓退去，呼吸也平稳下来。清晨，阳光透过窗棂，谢恒缓缓地睁开了眼睛。那个，我昨晚烧糊涂了，没说什么混话吧？他看了看我的脸，又飞快地移开，耳根竟慢慢红了。这份羞涩只持续了不到1盏茶的功夫，随即他恢复了自己的本色。水。谢恒舔了舔干裂的嘴唇，眼神无辜。我默默倒了温水，小心拖着他的后颈，一点点为他喝下。药苦药味。行，你伤重，你最大。认命地端起药碗，舀起一勺，吹了吹，送到他嘴边。喂完药，我刚松一口气，准备歇会儿。汗，擦擦。他微微侧了侧头，语气理所当然。我深吸一口气，拿起软帕，尽量轻柔地替他擦拭。擦完汗，我心想这下总该消停了吧。结果这位祖宗眼珠一转，闷读话本，要才子佳人那种。他似乎还怕我不懂，特意强调：就书生小姐花前月下，私定终身。我额角青筋直跳，但看着他异常苍白的脸，终究还是败下阵来，认命地拿起话本。刚读了2段书生小姐互诉衷肠的酸词儿，枕头上就传来杀风景的毒舌点评：这书生肩不能扛，手不能提，遇到歹徒怕是跑得比小姐还快，私定终身。连个像样的聘礼都拿不出，空口白牙骗小姑娘，这小姐眼神不好，这种酸儒不如找个杀猪的实在。我好几次想把话本砸他头上，可一看到他渗血的绷带，又只能生生忍住，继续充当没有感情的朗读机器。好不容易熬到一段情节结束，我口干舌燥，刚想歇口气喝口水，这位又悠悠地开口：阿昭，笑一个。我气得胸口起伏，恨不得立刻甩手走人。可谢恒就那么直直地看着我，清亮的桃花眼里没有了戏谑，带了点可怜巴巴的期待，我只好极其僵硬地扯动了一下嘴角。这笑容绝对比哭还难看，可谢恒却在看到这个笑容后，心满意足的又昏睡了过去。时光在药香中悄然溜走，谢恒的伤口终于开始收敛，结上了暗红色的痂。御医说命是保住了，但这疤怕是要伴他一生了。随着伤势好转，谢恒不再那般死皮赖脸的折腾人，喂药时他会自己接过药碗，眉头都不皱一下的仰头饮尽，他的眼神也少了几分戏谑，多了几分温柔。1日午后，阳光暖融融地洒进室内，谢恒靠坐在床头，望着窗外自由翱翔的飞鸟。沉默片刻，他忽然开口：阿昭，你知道吗？马背上的风跟飞鸟掠过的风是一样的，都是自由的味道。我的心微微一颤，下意识看向他，他坦然迎上我的视线。6年前那次是我混账，是我太自以为是，太莽撞，没能保护好你，还让你那么害怕。马儿本身没有错，错的是那次意外，错的是当时不知天高地厚的我。我知道你怕马，他的声音放得极轻。我不逼你，永远都不会再逼你做任何你害怕的事。但是阿昭，等你愿意的时候，任何时候，只要你愿意，我想陪你一起，我们慢慢来，重新认识风，认识马，认识那种无拘无束的感觉。慢慢来3个字带来一阵细微的战栗，我慌忙垂下眼睫。3个月后，谢恒不告而别，只留下一封信和一只聒噪的鹦鹉。阿昭，北疆急召，军情如火，不及面辞。这只小混球留给你作伴。他嘴贱随我，若聒噪的烦了，他2顿便老实。等我回来。谢恒寥寥数语如冷水泼面。北疆急召，军情如火，什么样的军情，连道别的时间都没有。阿周，想我没？想我没？廊下鹦鹉适时开口，那腔调，那语气，活脱脱就是谢恒本人。一股无名火直冲头顶，我捏紧了信纸，对着空荡荡的庭院咬牙低吼：谢恒，你这个混账王八蛋！日子流水般划过，谢恒人虽在北境，存在感却并未消失。每隔3、5日，必有风尘仆仆的信使叩开府门，送些稀奇古怪的玩意儿，有时是一枚打磨的温润光滑的狼牙，附着一张歪歪扭扭的字条：北狄王仗烈的狼王牙，辟邪压惊，北风如刀，想你。有时是一匣子甜得发苦的蜜糖，纸条上龙飞凤舞，比经理的饴糖够劲，称称甜不甜？最离谱的是一只巴掌大的机关小鸟，用枯草和兽骨编成，翅膀竟能扑闪。信使忍着笑，模仿谢恒的语气：世子说，郡主闷了，让他给您扑棱2下翅膀，跳个安。
抽5节解闷。看着那笨拙扭动的小鸟，我仿佛看到谢恒笨手笨脚鼓捣这些玩意儿的样子，心口那股怨气不知不觉化开了些许。这天门房禀告有客到访，我以为又是边疆信使，脚步轻快地踏入花厅。然而站在厅中却是顾明轩。顾明轩看到我进来，拱手行礼，姿态依旧完美无瑕。郡主，顾公子。我颔首，平静疏离。顾明轩从袖中取出一个细长的卷轴，缓缓展开，正是北疆木马图。画作被精心修复过，断裂处用极细的丝线接驳，几乎看不出痕迹，连那日被踩上的污迹也消失无踪。这绝非一朝一夕之功，修复之人必定倾注了极大的心血和耐心。朝阳，那日是我错了，错得离谱。我拘泥于礼法规矩，被世俗眼光所缚，妄图改变你，却忽略你的好，你的率真，你的珍贵。他向前一步，声音带着一丝颤抖。我心愿你再给我一次机会，好吗？顾明轩，谢谢你。我郑重道谢。谢谢你如此用心地修复了这幅画，这对我而言意义非凡，重于千金。他的眼中瞬间燃起一丝光亮。但是我轻轻摇头，我们回不去了。我看着那幅修复如初的画，心中感慨万千，有失而复得的慰藉，也有感激感谢，但更多的是一种隔世般的平静。那些曾让我辗转反侧的爱恋与委屈，此刻再看，竟像上辈子的事。我重新看向他，眼神坦荡而坚定。愿你珍重。顾明轩脸色煞白，终究一个字也没再说出口。最终他转身离去，那背影显得格外萧索孤寂。信使没有再来。1天、2天、3天、10天过去了，我再也坐不住，匆匆入宫打探消息。然而宫中气氛异常凝重，皇帝舅舅眉头紧锁，皇后娘娘忧心忡忡，连宫人们都屏息凝神，步履匆匆。边疆信使进出频繁，却个个面色沉郁，讳莫如深。四公主近来突发恶疾，病势沉重，已闭门谢客，在府静养。一个相熟的宫女低声告诉我，四公主突发恶疾，闭门谢客。联想到谢恒的不告而别，联想到北疆的军情如火，联想到宫中的异样气氛，一个可怕的念头在我脑中浮现。谢恒，你一定要活着回来。几日后，一道加急军报送到京城。报，镇北侯世子谢航率精骑小队深入敌境刺探，于黑石峡遭遇敌军主力伏击，激战一日夜，寡不敌众，世子下落不明，生死未卜。下落不明，生死未卜。那个会翻墙，会耍赖，会气得我跳脚，也会在烈火中护住我的混世魔王，那个说好了要陪我慢慢来的人死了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10日后，镇北侯坐镇的中军大营迎来一小队人马。郡主，你不该来。老侯爷声音沙哑。黑石峡一战，我军损失惨重，恒儿他至今杳无音讯。探子回报，只寻到几匹战马的残骸和带血的残甲。我的心沉到了谷底。还有，老侯爷指着巨大的沙盘，面色凝重。敌军主力正在琅琊谷一带秘密集结，探马来报，人数远超预期，不日恐将大举反扑，我军形势危急。下落不明，生死未卜。敌军集结，大举反扑。我强撑着走到沙盘前，死死盯住黑石峡和琅琊谷的位置，手指无意识地划过沙盘上粗糙的标记，脑海中闪过谢恒平日里那些絮絮叨叨的战术点评。打仗嘛，跟下棋一样，虚虚实实。有时候把自己当饵丢出去，才能钓上真正的大鱼。舍不得孩子套不着狼，懂不懂？这地方看着易守难攻。狗屁！侧翼有条被风沙掩了半截的焊沟，摸进去能捅他定眼。不对，谢恒那个混账，他行事作风从来都是剑走偏锋，出人意表。侯爷，谢恒他可能不是失踪，他是在用自己做饵。我指着沙盘上黑石峡的位置。黑石峡地形险要，易守难攻，但并非不可探查。以谢恒的谨慎和他对这片地形的熟悉，若非刻意，怎会轻易陷入主力伏击圈？这太不合常理。我指向琅琊谷，敌军主力在此集结，看似要反扑，但侯爷您看，琅琊谷距离黑石峡并不算太远，而且探子回报只找到战马残骸和带血残甲，却不见大量尸首，这说明什么？老侯爷定定看着我，眼中猛地射出金光，说明他很可能主动暴露了行踪，甚至故意示弱，用自己和小队作为诱饵，将敌军主力从他们坚固的巢穴里引出来，引到黑石峡与琅琊谷之间这片相对开阔的阴愁涧。我的手指重重点在沙盘上一个不起眼的隘口。帅帐内一片死寂，所有的将领都震惊地看着我。他是在用命做局，要把敌军主力引到预设的决战之地，毕其功于一役，博一个长治久安。老侯爷的手掌猛地拍在案几上，
没错，是这个理，是这个理。他激动的声音颤抖。只有这个混账小子才敢玩这么大，才敢这么疯。传令，全军即刻秘密拔营，目标鹰筹舰，按衡儿，按世子预设的第2套方案火速合围。军令如山，整个大营骤然苏醒，铁甲铿锵，战马嘶鸣。我看着远处的茫茫草原，心里暗道：谢恒，你这个疯子，等着我哦！这一次换我来找你。鹰筹舰，尸横遍野，硝烟未散，一场惊心动魄的诱敌围歼之战终于落下帷幕。谢恒以身为饵，将北敌主力全部引入了精心布置的死亡陷阱。镇北侯亲自坐镇指挥，合围绞杀，敌军主力尽数覆灭于此，残兵败将如同丧家之犬，仓皇逃窜。谢恒拄着一柄染血的长刀，站在高地上扫视战场。忽然，他的目光死死定在了一个不起眼的角落，那里一个纤细熟悉的身影正在奋力帮军医将一名士兵抬上担架，凌乱的发丝，熟悉的侧脸，是朝阳。下一秒，谢恒不顾一切朝那个方向狂奔而去。朝阳，朝阳，真的是你！谢恒用尽全身力气，狠狠将我箍进了怀里。你怎么来了？你怎么敢来？这里多危险！你不要命了？熟悉的絮叨连珠炮般砸了下来。你受伤没有？有没有哪里不舒服？饿不饿？累不累？这一路谁让你来的？太后和陛下怎么能？吓死我了！真的吓死我了！刚才看到你，魂都飞了。我再也忍不住，反手死死抱住了谢恒，放声大哭。劫后余生的狂喜，失而复得的庆幸，千里奔袭的艰辛，所有的情绪都化作了滚烫的泪水。夕阳的金辉洒满尸骸遍地的河谷，也温柔笼罩着这对紧紧相拥的男女。谢恒后背旧伤未愈，又添新创，军医勒令必须静养。养伤的日子，他本性毕露。哎呦喂，小土豆，轻点轻点，你这是要谋杀亲夫，好继承小爷我的鹦鹉吗？我给他换药时，他龇牙咧嘴的好，谋杀的就是你。我没好气的回怼，手上力道却不由得放轻。看看这细皮嫩肉的手。他抓起我的手，一脸痛心疾首。为了小爷我都操了，真是罪过。小爷魅力无边，竟让堂堂郡主千里追夫，感动，太感动了，回头得写进画本里流传千古。谁追你了？少往自己脸上贴金。我红着脸抽回手，作势要打他。哎，打不着。他灵活的躲开，得意的挑眉。恼羞成怒了吧？被小爷说中心事了吧？谢恒，谢长安。在呢在呢，叫这么亲热干嘛？再叫一声听听。他的伤势终于稳定，能勉强骑马了。一个天朗气清的日子，他拉着我骑上2匹温顺的骏马，风声呼啸，天地辽阔，心从未如此自由，如此开阔。谢恒勒住马，指着远方连绵起伏的群山。朝阳，看，那就是狼居胥山，是你父亲浴血守护过的山河。谢恒深深凝望着我，一双桃花眼里盛满赤诚。山河昭昭，我心意昭昭。我轻轻伸出手，放入他温暖的掌心，十指紧扣。远山如带，长风浩荡，天地为鉴，山河为证。镇北侯世子谢恒横扫北狄王庭，阵斩敌酋，残部俯首称臣，献上降书。战报传回京城时，举国欢腾。回京路上，一辆不起眼的轻尾马车碾过厚厚的积雪。萧玉瑶蜷缩在狐裘里，昔日张扬的容颜苍白憔悴。我斟酌着开口：“你还好吗？”“死不了。”萧玉瑶的眼睛里没有了以前的飞扬跋扈，只有几分落寞和复杂。多谢你与谢恒，以前是我错了，总以为你抢走了父皇和皇祖母的宠爱，其实是我心胸狭隘，容不下人。朝阳，对不住。那些积年的怨怼忽然显得微不足道了。我安慰他：“都过去了，回京好好休养。”车外传来将士们归乡的歌声，粗犷而豪迈。沈朝阳，萧玉瑶忽然开口，声音很轻：“恭喜你觅得有情郎，谢恒很好，肯为你豁出命去，也值得你千里奔赴，好好珍惜。”我看着他抹下玉环的动作，心头微动，只是这念头不变深问，只化作一句真诚的回应：“多谢你，也定会否极泰来。”巍峨宫门在望，繁华喧嚣扑面而来。金銮殿上，论功行赏。镇北侯世子谢恒智勇双全，以身作饵，诱敌深入，于鹰筹舰大破敌军主力，歼敌数万，一雪当年之耻，扬我大梁国威。功在社稷，特晋封为镇北王，赐丹书铁券，世袭罔替。阶下，谢恒抱拳行礼：“谢陛下隆恩，臣不敢居功，此一大捷，乃三军将士用命，陛下运筹帷幄之功。”皇帝笑容更深，欲成好事。朝阳郡主，
温良淑德，忠勇可嘉，千里驰援，心系社稷。今特旨赐婚于镇北王谢衡，则即日完婚，永结同心。末将谢陛下隆恩。我与谢衡异口同声，俯身叩拜。谢衡看着我，眼中是毫不掩饰的灼热笑意，我脸上微烫。散朝后，慈宁宫暖意融融，太后拉着我的手交到谢衡手中，眼中满是欣慰。衡儿，哀家这心尖上的朝阳，如今可是你的王妃了。若敢让她受半分委屈，哀家唯你是问。谢衡立刻躬身，神色是前所未有的郑重。太后放心，臣定当视朝阳如珠如宝，护她一世周全，与她想要的自在天地。太后满意颔首，又笑着打趣：说起来，哀家还得替某人说句公道话。当初北疆传来消息，说你下落不明，是谁呀？在哀家宫里哭得肝肠寸断，非闹着要去北疆寻人，连懿旨都敢违抗啦！我的脸颊瞬间绯红。祖母，太后笑得更开怀，拍了拍我的手：好了好了，哀家知道拦不住你。那日哀家站在宫墙上，远远瞧见你一身旗装，策马扬鞭冲出城门，哀家就知道你跟你母亲一个性格，认准的路10头牛都拉不回来。那一刻，哀家就明白了，让你去才是对的。衡儿，你可看清楚了，这丫头为了你，连马都不怕了，连命都能豁出去。这份情谊，你若是辜负了半分，臣明白。谢衡深深看了我一眼，眼神滚烫，几乎要将我融化。太后放心，臣此生绝不负她。太后这才真正舒心的笑了，又拉着我说了好一会儿题记话。离宫时，内侍奉旨请谢衡去御书房议事，我在宫门处等他归来。郡主是顾明轩。恭喜郡主。顾明轩站在几步开外，躬身行礼，目光清澈坦荡。得偿所愿，佳偶天成。多谢顾公子。我颔首回礼。见郡主如今眉宇舒展，神采飞扬，方知从前错得彻底。你如塞上苍鹰，天地辽阔方是归宿。镇北王他很好，比我更懂你，亦更能护你恣意翱翔。顾明轩拱手，姿态洒脱。前臣已了，唯余祝福，告辞。我看着顾明轩的背影消失在公道尽头，只觉天地澄澈，再无挂碍。朝阳！我回首，只见谢衡从御书房的方向奔来，脸上是毫不掩饰的焦急。他几步冲到我跟前。顾明轩找你干嘛？是不是想撬小爷墙角？是不是想旧情复燃？我告诉你，朝阳，门都没有，窗户都没有，耗子洞我都给你堵上。你现在是镇北王妃，是我谢衡明媒正娶。我脚步轻快，扑进了他的怀里。你……谢衡愕然。闭嘴！谢衡，吵死了！好，小土豆说了算，小爷闭嘴。出狱朝阳那年，他10岁。宫宴之上，贵女们眼唇窃笑，他行礼生疏，官话拗口。他孤零零站着，像误入琼林的小兽，眼神却倔强清亮，不见畏缩。我上前解围：稚子何辜？郡主率真可爱，何必苛责？他蓦然抬手，眼中光芒竟比殿中千盏明烛更灼人。那一刻，我便知有什么东西不同了。后来，他总爱跟在我身后，顾府庭前、太学廊下，甚至皇家围场，总能瞥见一抹鲜亮的衣角。他像只不知疲倦的云雀，唤着明轩哥哥，声音清脆。我面上端肃，心中却似春冰初盼，悄然欢喜。欢喜欲深，枷锁欲沉。祖父说，故事100年清誉，宗父当为闺阁归念。非此，不足以成宗庙，长钟馗。族老们审视的目光如芒在背，他们心中理想的宗父是温婉娴静的牡丹，而非恣意生长的野菊。于是，我成了最严苛的匠人。他即兴赋诗，我蹙眉点评辞藻粗犷；他欣然作画，我斥责其玩物丧志。他为王父射箭遥祭，我冷言非淑女所为。看着他眼中的星光渐次暗淡，换上小心翼翼的讨好与委屈，我几乎窒息。我多想告诉他，非我厌他本真，实乃这累世清明，如千钧重担，压得人喘不过气。我固执的以为，只要将他雕琢成家族需要的样子，便能护住他，亦能护住自己心底那份期望。直至那场春日赏花宴，从今往后，我沈朝阳是骄纵是任性，是好是坏，都与你再无半分干系。我僵立原地，只觉满目繁华，皆成荒芜。后来宫墙之下，我亲见朝阳与谢衡并肩而立，灯火阑珊处，他戴着小狐狸面具，眼波流转，心口那点执念，如残雪遇骄阳，终是无声消融。放手亦是成全，愿他热烈明媚，岁岁年年。